万字难写。汝州农村有个老翁，家道殷实，十分富有。可是他祖祖辈辈都是文盲，连知乎者也等最简单的字都不认识。不识字，干很多事都极不方便。老翁尝够了苦头，决心让儿子念书识字。有一年，老翁聘请了一位楚国的读书人教他的儿子认字。第一天上学，老师用毛笔在白纸上写了一笔，告诉他儿子说，这是个一字。他儿子学得很认真，牢牢地记住了。回去后就写给老翁看，我学了一个字，一。老翁见儿子学得用功，看在眼里，喜在心里。第二天上学，老师又用毛笔在纸上写了两笔，说这是个二字。这回儿子不觉得有什么新鲜了，记住了就回家了。到了第三天，老师用毛笔在纸上写了三笔，说这是个三字。儿子眼珠一转，仿佛悟到了什么，学也不上了，扔下笔就兴高采烈地奔回去，找到父亲说，认字实在简单，孩子已经学成了，现在不用麻烦先生了，免得花费这么多的聘金请先生，请父亲把先生辞退了吧。见到儿子这么聪明，老翁高兴地准备了酬金辞退了老师。过了几天，老翁想请一位姓万的朋友来喝酒，就吩咐儿子一大早起来写个请帖。儿子满口答应了，行，这还不容易吗？看我的吧。老翁看儿子蛮有把握，就放心地去做其他的事情了。时间慢慢地过去，眼看太阳都快偏西了，还不见儿子写好，老翁不禁有些急了，儿子这是怎么了？等了又等，老翁终于不耐烦了，亲自到儿子房里去催促。进得门来，老翁见儿子愁眉苦脸地坐在桌边，纸在地上拖得老长，上面尽是黑道道。儿子正拿着一把蘸满墨的木梳在纸上画着，一见父亲进来便埋怨道，天下的姓氏那么多，他为什么偏偏姓万呢？我借来了母亲的木梳，一次可以写20多划，从一大早写到现在手都酸了，也才写了不到3000划，万字真难写呀。知识是无穷无尽的，如果我们学习只满足于一知半解，那和这个笨儿子又有什么两样呢？